新闻深喉咙，有多深挖多深。机车骑士猛催油门，从内侧闪过刹驶车，后方跟着另一台也想如法炮制，没想到撞上路中央的分隔杆，累残在地上转了好几圈，惊险万分。只是这段车祸影片被网友加上配乐，立刻变成搞笑版。这位骑士以为自己也能从内侧闪过刹驶车，结果硬生生一连撞了好几根分隔杆。所幸当时对向没有车辆开过来，但是配上音乐后，让人觉得画面像是在打电动。只不过有趣的配乐还不止如此。一名女子不晓得什么原因，莫名其妙的从行进中的机车跳了下来，结果一个站不稳，双膝跪地，让人光看就觉得好痛。原来她是要替摔车的同伴到马路对面捡起掉落的物品，问题是只不过是捡个东西，有必要这样搏命演出吗？一个超车雷残，一个是跳车跪地，马路上危险动作配上了音乐，却能变成爆笑画面，只能说网友的哭诉功力果然能够引起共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